好，接下来讲这个很重要了哈，哦，样本比例的信赖区间。好，那我们再回复刚刚讲的例子，对不对？我们一开始今天上课讲就一直讲这个例子哦。好，我们的机器呢，我们现在不知道这个良率是多少，再强调一次哦。我们上刚刚讲的投影片是，哎，我们虽然不知道它多少，但是我们假设它是多少。来，现在我们不知道它是多少哦，哦，不知道它是多少。好，那我们刚才知道说，如果 n 乘以 p 只要大于等于5，好，这我们上次有讲过，或者以及 n 乘以1减 p 好大于等于5，那我们的二项分布就会很接近常态分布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用常态分布来逼近我们的二项分布。好，所以我们会利用常态分布来近似我们的二项分布。好，那我们也看过刚刚讲的，哦，我们也刚刚看过，就是我们每一次抽取出来的都会长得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刚刚讲的，哦，样本比例的抽样分布，对不对？哦，因为每次抽出来，哦，它都会长得不一样，哦，但是我们知道它的分布大概会长得像这样，而且刚刚我们知道它的分布的中心点在哪里，真正的它的分布的中心点就是我们的良率，哦，真正的良率不是我们估计出来的哦。那这个的标准差是什么？标准差就是良率乘上不良率除以 n 开根号，这就是我们的标准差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的 n 越大，我们的标准差就越小，哦，我们抽的样本越多，哦，我们的标准差就越小，那我们的估计就会越准，哦，估计就越准。好，那我们刚刚讲的是这些东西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哦，我们现在希望做什么？我们希望能够知道说，哎，假设我们有一盒大头钉，那一盒大头钉呢，我们知道它的良率是多少，就是我们刚刚不是跑出1000个吗，对不对？我们拿出来之后，然后我们知道这一盒的良率是 0.87， 那我们希望能够利用这个 0.87 来推估我的母体，我这一台机器真正的良率是多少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呢，真的来开始看我们的 P 不知道，那我如果得到了一个叫 P hat， 好，就是刚才讲的，我估出来是 0.87， 100个里面只有870个是好的，那我怎么对这个 P 做结论？好，怎么对我这个母体的良率来做结论？好，好，那这个方法呢，其实叫做归纳法的推理，好，就是我拿了一堆数据，从这一堆数据来出来，好，来归纳出来，好，来归纳出来。好，那这跟我们以前学的不太一样，哦，好，这个比较像是福尔摩斯办案，所以这一本漫画写得不错，哦，他用的福尔摩斯来做解释，哦，什么意思呢？当福尔摩斯看到，哎，这边有一个人被一把手枪杀死了，那他只能做什么？他只能利用现场的状况来推估什么？来推估谁办案，对不对？好，哦，同样的道理，我们现在呢不知道我们这台机器的良率是多少，但是呢我从什么，从100个样本里面我抽了100个大头钉，哦，1000个大头钉里面有870个是好的，或者100个大头钉里面有87个是好的，所以我们知道它的良率估计是 0.87， 那我们从这个东西呢来推估这台机器的良率是多少，哦，来推估那台机器的良率是多少。好，所以呢，其实统计的方法呢，跟这边有写哈，哦，跟侦探的工作很像，它都是什么？去观察我们的结果，好，哦，去观察你的结果。就像你们去考试，考完试之后呢，我们要知道你的能力值是高还是低，对不对？好，哦，观察到你得到的什么？你考试的时候得到的那一些 pattern， 就是你这一题做对了，这一题做错了，这一题做对了，这一题做错了，来估计你的什么？你的能力在哪里，好，来估计能力在哪里。好，所以第一个我们要学的就是估计所谓的信赖区间，好，这是第一个我们要学的，就是估计信赖区间。刚刚好我们在选举，好，所以它也是用选举的例子，好，它也是用选举的例子。好，现在我们怎么做呢？现在呢我们想要知道说有一个参议员叫做艾斯杜，好，你不要把它想艾斯杜好了，假设呢我现在呢知道我们现在选举的有胡志祥跟林佳龙，那现在胡志祥想要知道说，诶，他的
民调是多少，他到底当选的几率是多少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的福尔摩斯就去抽了1000个人，就是我们的民调公司就去抽了1000个选民，问这1000个选民对于这个艾斯杜他的意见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民调公司例如中国时报就去抽了1000个选民来问他，他到底是支持林佳龙还是支持胡志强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是类似像这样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会发现呢，福尔摩斯他有发现1000个选民里面，他把一些古怪的意见删除掉了，然后他把它删掉之后呢，有550个选民支持艾斯杜这个参议员，所以1000个里面他有550个支持他，所以我们知道呢，他的支持率是多少？他的支持率是1000个里面有550个人支持他，所以他的支持率大概是0.55。0.55。好，我们知道这个东西会变，对不对？我今天问是0.55，明天问可能是0.53，后天问可能是0.5，大后天问可能是0.6，每次问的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，那如果我们扣掉那些什么杂七杂八的因素，好，假设没有那些什么遏制的广告啊，什么都没有，那我们问出来呢，它就会形成一个什么？形成一个分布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分布来看我问出来的好不好。另外一个就是用这个分布来帮我推估我真正的支持率是多少。好，真正的支持率是多少？好，所以呢，你看这个艾斯杜这个候选人，好，他就提出了一个疑问，他说你只有问1000个人，但是全国的选民有100万人，那你这1000个人准吗？好，那福尔摩斯就说，我学统计的，跟这一千，跟不管是跟100万还是10亿都没有关系，我只要问1000个人就可以做估计了，就可以推估你的支持率有多少了。那他最主要是因为他 base 在什么？他的基础是简单随机样本，我们上次有讲过，对不对？如果我的样本不是简单随机样本，我要做一些什么修正。如果它不是简单随机样本，所有统计方法都会不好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参议员就说，我付给你这么多钱，这很多人都常常这样讲，付给统计学家这么多钱，他算一算就给我一个数据，我也不知道他是好的还是不好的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参议员就说，那给我铁证，他希望福尔摩斯能够告诉他为什么他做出来的这个是合理的，做出来合理的。所以福尔摩斯又给他多讲了一句话，他有95%的信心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要讲的就是什么叫做95%的信心。所有的民调都会这样讲，它在95%的信赖水准底下，正负误差多少个百分点，对不对？只是它会告诉你，通常电视都会出现一个民调，然后那个在多少信心水准底下就写在最下面很小一条，对不对？大家只想看到的是那两条线会交叉还是不交叉，对不对？谁在上面谁在下面，然后那两条线会不会开口，有没有？大家想要知道都是这个。其实他有一个百分之多少的信心水准，他都写在底下，写小小的。那他的正负误差多少个百分点，都会有讲。像这个，他说他有95%的信心，他真正的民调，他母体的比率，就是他真正的支持率是介于0.519跟0.581之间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要学的就是什么叫做95%的信心。什么叫做在0.519到0.581之间？好，我们现在要学的就是这个东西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接下来讲的东西蛮重要的喽。好，那这边有想说，你只有95%的把握，那95%的把握是什么？他的意思是说，100次里面，他照他的这个方式来做民调，100次里面有95次。他的母体，他真正的支持率是落在0.519到0.581之间，那还有5次不是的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会不会那么带赛刚好落在那5次？有可能哦，等一下我后面会看，你有可能会有那么带赛哦。那怎么办？那就是把什么？把信心水准再提高，对不对？我们刚刚不是有68%、95%、99.7%吗？所以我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把信心水准再做提高，等一下后面都会仔细讲。好，所以呢，福尔摩斯就开始解释95%信心是什么意思。所以等一下我们就是要看
什么叫做95%的信心？好，等一下我们就再看这个东西。好，那我们有没有办法把这个信心提高？有，后面会讲。好，怎么把95%的信赖水准提高？哦，我们后面会介绍。哦，好，所以接下来讲的这个东西很重要了哈。哎，这个都是大家比较搞不懂的哈。好，什么叫做95%的信心？好，它的意思是这样：假设有一个弓箭手，好，这个弓箭手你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民调，好，那它民调呢，每次调查数据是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弓箭手每次射出去的箭都会射在不同的位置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弓箭手呢，他有95%的信心，他有95%的信心，他射出去的箭离他中心点。好，离它中心点会落在10公分以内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它的中心点在这里，靶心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我用别的颜色，靶心在这里哦。好，靶心在这个位置。那这弓箭手每射出一箭，它可能会落在这附近，对不对？当然是离靶心什么越近越好，有没有？所以它不是你在射靶的时候，它不是都有画一个圈圈，有没有？落在这里面那个圈圈几分？在外面一点几分，再更外面一点几分，对不对？我们当然希望越靠近什么，越靠近这个圈圈越好。那这个弓箭手就说我很厉害，我100次里面有95次会落在什么10公分里面，可以吗？哦，就是呢，以这里为中心，以10公分为半径画出一个圈圈起来，就像我们那个射靶一样，会有那个圈圈，对不对？它100次里面。有95次会射到这个圈圈里面哦，很厉害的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非常厉害的。好，来，我们再往下看哦。好，但是呢，我们在做民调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是不知道靶心在哪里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做民调，我们是不知道中心点在哪里，它真正的位置在哪里嘛？但是我们知道，我们做这个民调，它有95%的信赖水准。就是100次里面有95次会落在中间，好，什么意思呢？现在我请一个人坐在他的后面，这个人看不到靶心，所以他不知道靶心在哪里哦。我不知道靶心在哪里。好，现在呢，这个弓箭手射出第一箭，好，这一箭呢穿过来，这个弓箭手他很有信心哦，我100次里面有95次我会离靶心的距离。落在那个10公分以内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所以你看，如果这一箭射在这里，射在这里，这一箭离靶心的距离小于10公分，有可能嘛？对不对？而且100次里面有95次，它会什么？小于10公分，它会落在靶心的10公分以内，可以吗？也就是说，反过来说，我坐在后面这个人。我看不到靶心在哪里，对不对？但是我知道这个箭落的位置离靶心的距离不会超过多少？10公分，可以吗？会难懂吗？来，再讲一次哦，这个概念很重要，要先记好哦。好，我现在有一个弓箭手，这个弓箭手呢，他说我100次里面射了95次，会距离靶心，好，他有办法在100次里面，他射100支箭，有95次的箭，他可以什么？他可以落在距离靶心10公分的范围以内，可以吗？好，现在呢，我找了一个人站在这个靶的后面，这个人不知道靶心在哪里，但是这个人想要知道靶心在哪个位置，我现在不知道靶心在哪里嘛，对不对？我这个人站在靶的后面，所以我不知道靶心在哪里。靶心只有在哪里？只有在前面看得到，这边才看得到靶心，对不对？靶心在这个位置嘛，只有我们的弓箭手射箭的这个人才看得到，对不对？好，才看得到靶心。后面这个人看得到靶心吗？他看不到哦。好，那我现在箭要射出来，射过来，射出第一箭。这个弓箭手呢，他认为他有一个弓，刚刚讲的，他射100次，有95次那一根箭会落在10公分的范围里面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他看到了这一支箭之后呢，我们认为这一支箭100次里面
也会有95次距离我们的靶心在10公里内，可以吗？所以呢，如果我现在反过来，我现在以这一支箭为中心，我现在以这一支箭为中心，10公分为半径，画一个圆，画一个圆之后呢，这个圆是就可能会包含那个靶心，对不对？因为靶心就会落在什么10公分以内嘛。好，所以呢，我的靶心应该可能会落在这里哦。所有的靶心可能会落在什么？会落在这个位置，或者这个位置，或者这个位置，或者这个位置，我不知道。但是靶心一定会落在这里面，根据它10公分，每一次都会这样吗？为什么不一定？对，因为那个弓箭手他只有把握100次里面只有95支箭，它会落在靶心的10公分的范围里面，对不对？所以同样的，如果我看到了这支箭，我画了一个10公分的圆，我100次里面也只能保证大概只有95次这个圈圈会包含靶心，可以吗？有可能有5次没有包含靶心哦。好，好，所以你看，所以呢，我每射一支箭，好，这支箭箭射在这里哦，这是箭着点，好，箭射在这里，箭射在这里，我就画一个圈圈，10公分画一个圈圈，诶，这个有包含靶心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在射的第二支箭，这个箭在这里，我画了另外一个圈圈，这个圈圈，这个圈圈也有包含靶心，可以吗？好，我又射了什么？第三支箭在这里，第三支箭，然后第三支箭我又画了一个圈圈，诶，它也包含了靶心，对不对？我射了第四支箭，画了一个圈圈，它也包含靶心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射了第五支箭，我画了一个圈圈，这个也包含靶心哦。但是你看哦，这里有一个什么，射了一支箭，我画了一个圈圈，它没有包含靶心，没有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它会没有包含靶心？因为我这个弓箭手只有95%的信心，跟100支箭，我只有95支箭会落在以靶心为中心10公分的范围里面，可以吗？所以你反过来从另外一边看，里面从另外一边看，100次里面可能大概有5次会出现这种情形，就是你箭的着箭点画10公分，它不会 cover 到你真正的靶心，可以接受吗？那我们做民调就是这个概念啊，我们做民调不知道它真正的真实的什么，我不知道它真正的民调真正的支持率是多少啊，所以我们观察到的只有什么，只有这个着箭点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我有95%的信心是什么意思？哦，就是100次民调里面，可以吗？100次民调里面，好，这是100次的其中一次哦，我有信心，我有什么，我有100次的民调里面有95次的民调它画出来的那个圈圈会包含你真正的支持率，可以吗？100次民调里面有95%的信心，就是有95%次，好，100次里面大概有95次它会包含你真正的支持率，但是有可能会什么，像这个一样，好，做了民调，对不对？但是我画了一个范围之后，我真正的支持率有没有落在这范围里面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边有几个，第一个，我们已经解释了什么叫信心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是100次里面你有几次会包含你真正的支持率，或者100次里面有多少次会包含你这个产品的良率，好，这个我们刚刚已经解释过了。另外，我们刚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讲的时候有一个包含，对不对？包含是要给一个范围，像我刚刚设法，不是100次里面有95支箭会落在中心的10公分范围里面吗？那个10公分就是我的什么，我的区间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就是我的区间，所以我们另外一个要讲的就是区间，好，叫信赖区间。好，所以呢，来，我们来信赖区间是怎么做的。第一个，我们射出了很多箭，对不对？我们射出了很多支箭，射出了很多支箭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估计什么，
估计我们的 p hat， 我们就可以算出我们的 p hat， 算出了我的 p hat 之后呢，我就可以去算出我的分布的标准差的估计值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哦。好，那我们知道什么？知道我们的 P 什么？ P 就是我们的靶心的中间，然后我们知道我们的分布是很接近常态分布，对不对？很接近我们常态分布。那我们刚刚都讲过了，它的标准差是多少？它的标准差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刚写的，是我们的支持率乘上不支持率除以 N， 我们的良率乘上我们的不良率除以 N， 开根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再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用什么？可以用这一个，我们发现哦，100次里面，哦，对不起，65%的数据会集中在什么？正负一个标准差，这就是讲什么？讲那个射箭的人，射箭的人呢，我100次里面，哦，有68次会落在什么？正负一个标准差，一个标准差就是我们的区间，可以吗？所以呢？他告诉我们，如果100次里面有68次，它会落在正负一的范围中间；100次里面有95次会落在什么？正负二这个范围之间；100次里面有什么？有99.7次会落在正负三这个范围之间，可以吗？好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？来，我们可以用力转换，你还记得吗？我们之前有算过力转换。力转换是什么？就是把我们的 p hat 减掉我们真正的什么距离，对不对？真正的中心除以什么？除以我们的标准差，除以我们的标准差。那我们知道95%会落在正负两个标准差之间，所以它应该会落在正二跟负二之间。那我们之前有讲过，如果你要讲细一点的话，它是什么？负的1.96到正的1.96，好，这就是你要用计算机算，好，我们之前一直强调哦，如果呢你有计算机就用 1.96， 如果你没有计算机你就用多少？用2，好，用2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算一些代数咯，好，来看一下怎么算哦。如果呢我现在想要知道什么？我现在想要知道我的支持率，来注意一下，我现在想要知道我的支持率，我产品的良率会落在哪一个范围？所以我来算一些简单的数学，好，我们已经知道负的1.96会小于等于 p hat 减掉 p 除以 sigma p， 对不对？这会小于等于什么？ 1.96， 可以吗？那我就两边都乘以 1.96 嘛，所以就变成负的1.96乘上 sigma p， 对不对？它会小于等于什么？ p hat 减掉 p 会小于等于 1.96 乘上什么？ sigma p。 这就是你刚刚在算的嘛，我们刚不是算 68% 的数据会集中在正负一个标准差， 99% 集中在正负两个标准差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在算这个吗？好，现在我做了一件事情哦，现在我不要把 p 搬过去，因为我要知道我的良率会落在哪个范围，我现在想要知道我的靶心会落在哪一个范围，所以我现在不搬 p 过去，我现在搬谁过去？搬 p hat， 可以接受吗？所以我两边都减掉 p hat， 所以这里变成负的 p hat 减掉 1.96 sigma p 会小于等于，这边剩下谁？负 p 会小于等于负的 p hat 加上1.96的 sigma p， 可以吗？就是左边减掉 p hat， 中间也减掉 p hat， 右边也减掉 p hat， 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，最后呢，这里有一个负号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要看我们的负的良率嘛，不要看负的支持率嘛，要看正的嘛，所以三边都乘上一个什么负号？但是乘上负号有一个要小心哦。大于小于要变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变成 p hat 减掉 1.96 个 sigma p， 这边都变多少？
p hat 乘上一个负号，所以是加上 1.96 sigma p， 对不对？只是我们的大于等于变了，这里是本来是小于等于，现在变成大于等于，可以吗？好，来仔细看这个式子哦。啊，这个式子我把它换边不就好了吗？我把这边搬来这里，把这边搬过来这里，啊，大于等于再换边，不就是一样吗？就是 p 会小于等于我估计出来的 p 加上 1.96 乘上 sigma p 会大于等于 p hat 减掉 1.96 sigma p， 对不对？不是跟之前一模一样吗？这就是什么？我不知道我的靶心在哪里，我现在不知道我的靶心，但是我射一支箭出来之后是 p hat， 对不对？我知道我的 p hat 呢减掉加上 1.96 乘上一个标准差，对不对？减掉 1.96 乘上一个标准差就是画什么？画这个半径，可以吗？画了这个半径之后啊，我真的靶心在里面，真的靶心在里面几率是多少？只有95，对吧？100次里面只有95。好，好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哦，这个情况的几率只有多少？95%，0.95，可以吗？好，0.95，就是说我真正的估计出来，它真正的支持率会落在我民调出来的数字加上1.96的标准差跟减掉1.96的标准差之间的几率只有95%，100次里面只有95次会落在里面，有5次不会落在里面。这推导可以吗？我看你们都没有硬讲义的，应该不会有人要抄吧？有人要抄吗？好，所以你看这里，我们把刚刚的推导写仔细一点而已哦。我们的课本是直接把这个式子写出来，那我们只是把这个推导给你看哦。所以你看哦，真正的靶心，你只有射箭的人，这里有一个射箭的人，对不对？射箭的人才看得到真正的靶心哦。后面我们做民调的人，其实是不知道靶心在哪里的，但是我知道我射了一箭之后，哎，射了一箭之后，我加上一个范围，跟减掉一个范围，所以我就等于是画了一个圈圈，我真正的靶心就有可能会落在里面哦，我的真正的靶心就有可能会落在里面，但是不是每一次都会落在里面，强调哦，不是每一次都会落在里面，100次里面只有95次会落在里面，这样可以吗？看这个是谁就不要投他，懂？我也不知道是谁，是谁？看不到。好，但是来仔细看这里，这里有一个问题来，来这个问题我们要先讲清楚哦。Sigma p 是什么 ？Sigma p 是成功的良率乘上不良率除以 n， 是你真正的民调，你。真正的民调减你的支持度减掉你的乘上你的不支持度除以 n。来，现在问一个问题，那个 p 你知道吗？你知道你真正的支持度是多少啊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个 p 根本不能算啊！啊，那个 p 不能算有什么缺点？来，这个 p 不能算，这个 p 我不能算，那这个 p 我就不能算啊。sigma p 不能算，这个范围我就不知道啦。p 我不能算 ，sigma p 就不能算，1.96乘上 sigma p 我就不能算了。讲了半天，废话都不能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统计学家当然不能让它不能算，所以我们想办法让它可以算。来，怎么算？我们就直接用什么？用我们估计出来的数字，用我们的民调数字带进去，用我们的民调数字带进去来算，可以吗？好，但是这个带进去算多少会有点误差，只是这个误差没有很大，所以我们就用我们的民调数字来代替它真正的什么？真正的良率，好，真正的支持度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个东西来，这个符号记起来，所以这个符号叫 S 一，它在统计上面叫做标准物。Standard error， 好
所以是 SE、哦、Standard Error、哦、叫 SE。 如果你的标准物越小代表什么，我的估计会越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区间是，我的区间是 1.96 乘上这一个标准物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这个标准物越小代表我的区间就越小，我的区间越小我的 P 的上下限就越接近，所以我真正支持率就跟你估出来的那个估计的支持率是差不多的，跟你民调的数字就越接近。好，所以如果你的标准物越小代表越准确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往下咯。好，所以我们真正的公式最后就会变成是加上 1.96 倍的 SEP hat 跟减掉 1.96 倍的 SP hat。 如果我真正的支持率，我真正产品的良率落在这个范围的几率是多少？95%。好，再强调一次哦，如果你今天没有计算机，这里就用什么？就用2来取代。好，就用2来取代，这个就是我们的信赖区间。所以呢，我们的区间会落在哪里？ P hat 加上 1.96 倍的标准差跟 P hat 减掉 1.96 倍的标准差啊，不是跟刚刚讲的都一模一样啊，不是跟你上一堂课算的都一模一样啊，只是我们现在换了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它，可以吗？本来是站在前面的角度看，现在是躲到靶心的后面来看，所以我们要看我们真正的支持率、真正的良率落在这个区间的几率。哦，落在这个区间的几率是95%。好，所以来看它的第一步。好，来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找到它的 P head， 我们找了1000个人。你看福尔摩斯怎么做这个民调哦？这就是我们真正选举在做民调用，好，就是这样做的。好，来，我们找了1000个选民，这1000个选民里面有550个人支持刚才那个艾斯杜议员，所以他的支持率是多少 ？P hat 是 0.55， 可以吗？接下来我要去算出他的什么标准物？接下来我要算出他的标准物 SEP hat 怎么算？本来应该是用他的支持率乘上不支持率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不知道它的支持率啊，我们就用谁来带？就用 0.55 来带，可以吗？所以这里就用 0.55， 所以这里就是1减掉 0.55， 所以就是 0.45 除以我们问了1000个人，所以它的标准物是 0.157。 那我们的范围是什么？就是加减 1.96 乘上谁？ 0.157， 所以就是 0.55 加减 0.031， 所以它的范围是落在哪里？落在它真正的支持率会落在0.581到0.519之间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还大于五成吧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去选举之前，我发现，我还大于五成哦，就可以选，对不对？好，可是选举不是这样哦，哎，你知道。刚开始支持率很高，可能会一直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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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跌到很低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知道我在讲什么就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会有一个什么？我们在民调里面，他会讲一个误差界限。误差界限，他会告诉你说，我的误差界限是正负多少个百分比？来想一下，误差界限是哪一个？误差界限就是加减的这一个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我资料都在里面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大最大就是大到这里，最差最差就是差到这里，最大最好最好就好到这里，最烂最烂就烂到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误差界限是什么？就是你加减的这个数字哦。所以误差界限就是0.031，所以这里有一个误差界限就是什么？0.031就在这里，可以吗？这就是什么？正负误差三个百分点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好，正负误差三个百分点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现在跟你讲，我这个候选人他的支持度是0.55，我已经告诉你说他的支持率是0.55哦。你在电视上听到都这样，100个人有55个人支持他，哦，他的支持率是0.55，他的误差界限。它的误差界限是三个百分点，
三个百分点就是3%，对不对？就是多少？0.03，可以吗？三个百分点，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人的支持率落在哪一个范围，落在0.55加上0.03跟0.55减掉0.03之间，可以吗？好、哦，但是它一定在里面吗？一定在里面吗？又不一定，很奇怪，为什么不一定？因为它是在95%的信贷水准底下，有没有？所以100次里面只有95次会落在这个范围里面。啊、如果你那么代赛，刚好落在那5次，那也没救了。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又再强调一次，第一步我先算出什么，算出我的样本比例，对不对？ P hat 是0.55，真正的 P 在这里哦，你有没有看见我画的 P hat 在这里，对不对？0.55跟真正的 P 是位置不一样。好， P hat 算出来之后，第二步算什么？算它的什么标准物，对不对？来，再写一次标准物怎么算。SEP hat 怎么算？就是把我们的 P hat 带进去，减掉乘上一减 P hat 除以 n， 对不对？所以算出来是多少？0.0157，然后再乘上我的1.96，这个就是我的误差界限。误差界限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第三步算误差界限，可以吗？所以第一步先算出 P hat， 第二步算出 SE。第三步算出误差界限，算完误差界限，我的区间就出来了。区间怎么算？就是把我的 P hat 加上我的误差界限，误差界限在这里0.031，减掉我的误差界限0.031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真正的 P， 你看我真正的 P 在这里，真正的 P 有没有落在这个范围里面？有，这个区间就是我们的信贷区间。好，这个区间就是我们的信赖区间、哦、好，所以我真正的 P 会落在这范围里面。好，现在要告诉你说，我们刚才就跟你讲，不是每一次都会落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只有95%的信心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100次里面大概有5次里面不会落在里面、哦、所以100次里面大概有5次不会落在这个区间里面、哦、所以我们来看这张图哦，这张图是一个真正的图，好、哦，真正预算出来的。来，第一次我估计点在这里，然后我的误差界限，对不对？加上一个误差界限，减掉一个误差界限，我真正的 P 有没有落在里面？有。第二次有，第三次有，第四次有，这一次差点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第5次有，第6次有，第7次有，第8次有，第9次有，第10次有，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你看。这就有点偏了，对不对？16、17、18、19，好，这里总共应该有20次吧？20次，对不对？你看20次里面，要别的这个颜色，20次里面差一点就有一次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。20次里面有一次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大概是100次里面大概有多少？5次没有，所以大概有5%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真正有的只有多少？95%，这就是95%的信赖水准，就这个意思，可以吗？好，来，我们来看这个例子哦。接下来这个就是下礼拜的其中。有可能会出现的例子，好，好，现在有一个人他失业中，好、哦，这个人叫张先生，他想要自己开餐厅，那他自己开餐厅呢，他要看一下说，到底吃到饱的餐厅跟一般的餐厅哪一个呢，顾客比较会喜欢，好、哦，所以他随机抽了100人，这100个人里面有35个偏爱吃到饱，所以偏爱吃到饱的几率只有0.35，可以吗？好、哦，这是估计值嘛，对不对？这不是全部的人哦，我只有抽35个人，你们班假设我只有抽10个人，可以代表你们班吗？对不对？所以我要去看一下说，我全部的人，就是你们班，假设你们班抽到10个人，抽到10个人之后就可以得到一个区间，我要看你们班的
你们班的什么，你们班的全部喜欢吃到饱的率是会落在这个区间里面。好，好，那我们知道呢，它是什么，在 95% 的信赖水准底下，所以它要找出 95% 的信赖区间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怎么做、哦、第一个，我们知道它的样本数是100，所以我们知道它的 N 是多少， N 是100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我现在要造出 95% 的信赖区间，我们知道我们的系数要多少， 1.96 或者要什么，要2，对不对？好，首先先算样本比例，样本比例100个人里面只有35个人喜欢吃到饱，所以是多少，0.35，可以吗？好，再来我要算什么，我要去算出我的标准物，对不对？标准物怎么算，我喜欢的是0.35乘上不喜欢的一减掉零一减掉0.35除以我问了几个人，100个人，可以吗？所以应该蛮简单的哈，这个我要计算机了。谁按的比我快，就跟我讲答案。算完了、哦，零点。哦。我都还没找到我计算机在哪里。这么快，你有发现你的计算机有可能没有什么开根号，没有开根号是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我有讲过吗？你翻狠的就会有了哦。来，多少我刚刚按错了，0.04769660哦。哦，那我们取三位就好了，所以大概是多少，0.048，可以吗？要进位哈、哦，所以大概是0.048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我算出来我的什么？我的标准物是0.048哦，标准物就是我的误差界限吗？不是哦，误差界限要乘上什么？要看你的水准是多少，对不对？在95%的信赖水准底下，它的误差界限是多少？1.96。乘上0.048，对不对？所以算出来是多少？有算出来跟我讲哦，0.0940哦，那就0.094就好了哦。好，0.094，所以呢，它的信赖区间是多少？信赖区间就是0.35。加上0.094，对不对？跟什么0.35减掉0.094，那我真正喜欢吃到饱的比例就会落在什么这个范围里面，可以吗？好，来，这个多少？0.444是。94啊、哦、444，那是计算机写出哦。那、啊、这个嘞，这么厉害，好，所以我真正吃到饱的比例它会落在哪里，0.3406跟0.44之间，有没有很大？这范围是很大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只有问几个，100个人，可以吗？好，他问的人如果越多，这个范围就会越小。这种考试又很难吗？很难哦，很难吗？考试就是要强迫你下礼拜会，虽然考试不能代表唯一的成绩。我念测验的啦，所以我知道一次考试失败不代表你的能力不好。哎，我也知道考了10次考试之后，如果你10次都考得很差，不代表你这个能力不好，这个我也可以接受。哎，但是当我儿女要碰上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还是觉得他去考试算了。
要升高中、升大学，还是去考试算？好，来，我们再往下喽。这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哈。好，所以呢，在95%的信赖水准底下，消费者偏好吃到饱的比例是落在这跟刚刚一样吗？写错了是不是？这里是0.0948，95哦。可是95这个减的也不会差这么多啊。哪个算错了？这个0.256，对呢，对呢，我没有这个 sense 呢，应该是0.256，谢谢。哎，所以它会落在哪里？0.256到0.4435之间，可以吗？好，好。所以呢，消费者偏好吃到饱的比例为35%，所以你看到的名调就是这样哦，他会这样跟你讲哦，消费者偏好吃到饱的比例为35%，在95%的信赖水准底下，它的正负误差是9%，可以吗？那现在问你一个问题哦。如果现在跟你讲，在95%的信心水准底下，这到底是谁？那我再请教附近放鞭炮。对啊，当然就不要管他。可是我听不出来他是谁。好，在你们都不能投票选吗？我没有特别说要选。哦，你没有这一句的哦。在95%的信赖水准底下。好，正负误差3%，民调常常会这样讲。然后现在告诉你说，假设P1，假设都是 P 哦，假设 P1 的支持率是0.4。0.48，另外一个 P 是0.51，现在两个候选人，一个支持度是0.48，一个支持度是0.51。我可以跟你讲说 P2 已经大于 P 吗？为什么不一定？正负误差3%的意思是说，我 P1 的支持率会落在哪一个范围？会落在0.48。加0.03，对不对？就是0.51到什么0.48，减掉0.03，就是0.45之间，对不对？0.51这个 P2 呢，两个 P 嘛，哦，所以这个是0.54跟什么0.48之间，对不对？这两个的范围是有什么重叠的，对不对？一个是0.48到0.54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另外一个是0.51到0.45，对不对？可以记住吗？所以有可能两个人的真正的支持率都在哪里？都不在这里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？在正负误差3%的情况底下，我们没有办法区分这两个人谁的支持率比较高，对吗？好，因为他真正的支持率是可能落在同一个范围里面。好，好，那我们等一下继续讲，休息一下。